罗斯东正教宗主教阿莱西奥二世给教宗本都十六世写信，回复教宗透过拿破里宗主教瑟培枢机已于十月一日到访莫斯科所递交的一封信。这封给教宗的信是以俄语写成的。宗主教首先感谢教宗及瑟培枢机到访所带来的信息。宗主教说，他希望向教宗表达他深厚的敬重之情和真挚的爱戴。他又祝贺教宗身体健康。俄罗斯东正教首牧也表示，他很高兴看见我们两个教会之间的良好关系和积极的合作有长足的发展。他又补充，我们共同的根就是一个巩固的基础，在困扰世界的许多问题上能够达到一致的立场。最后，阿莱西奥二世表示，他深信天主是爱，是福音最大的启示，应当成为自认基督门徒的生命的指引。他继续说，唯独透过见证这份奥迹，我们才能克服这个时代的分歧和隔阂，从而能向现代的人宣讲基督信仰的永恒价值。